由九家知名物流企业联手打造的美中物流总商会于29日在工业市宣布成立。美中广东总商会会长张铁流出任首任会长。在当天由美国易通物流公司举行的新闻发布会上，美中物流总商会首任会长张铁流向大家介绍了商会成立经过、成立意义和宗旨以及运作方式，同时九家发起单位负责人及总商会领导集体亮相。这九家单位分别是深圳赛维时代、运德供应链、美国易通物流、凯盛国际集团、华美运输集团、中美物流集团、捷大物流集团、嘉运国际物流和速联通集团等公司。张铁流表示，美中物流总商会本着优势互补、资源共享、双赢发展的精神，旨在为物流产业提供互惠共赢的平台和渠道，协助双方企业在发展和管理过程中出现的有关业务、资金、技术、人才、资讯等各种需求，并在税务、法律和政府沟通方面提供帮助和服务，以此给社会发展带来积极的互动。搭建了一个新的专业性的平台，也就是说更好的为美中两国的企业家进行交流、进行发展。所以我们还准备在近期7月16日会举行一个大型的庆典活动，让更多的企业家们、朋友们、各界贤达们了解我们和共商盛举。凤凰卫视综合报道。